中午好。今天的话就休闲一天，休息一天。这两天小宝来，把人搞得瞌睡的。每天早上我都是7:30起床，然后今天给仙儿洗了个澡，小仙儿，洗了个澡。把他耳朵弄出来。耳朵呢？你耳朵呢？这个是小宝的，给他重新买了一个笼子，因为那个笼子的话是在美团买的临时用的，太细了，而且他那个锁也比较少，小宝很容易能打开。但是我这个房车吧，现在里面又放不了那种大的实木的那种笼子，只能还是买的是这种。但是这个是要比那个要好一些，看着就很漂亮。他现在必须要笼养，因为太小了，刚回来没多久，主要还是为了他的身体健康，所以只能给他放笼子里面。哎，这个笼子还是挺漂亮的，然后这有锁，然后也是一个锁，可能是大号的是两把锁，我这个车的高度啊，里面那个空间的高度只能装这么大的，所以那个大号都用不了。这个就是买的狗的尿垫，这两天不是有人说那个为什么不带它出去上厕所，因为狗狗刚回来是不能带它出去上厕所的，只能让它在这个笼子里面上，笼子里面拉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的，因为它换了一个新的环境，它的身体的这个抵抗力就比较差，所以暂时最近都是在笼养。然后这个买的这个尿垫子的话，它是属于那种去味儿的，去异味儿的，它不然有一些垫子里面就是垫子那个味道它一直都在，这个里面它放的是有东西的，是可以尿在上面以后去异味儿。那一包是50片，100片，够用它用2个月吧。哎，大小刚合适。我们现在给它换笼子，打开，转过来，他说：“哎，怎么给我放出来了？”他不进，他还聪明得很。好了，交接仪式完成。哎，小宝，刚进来就标记一下，标记小宝标出了一，标记了一，尿了是吧？尿了一点。小宝，你怎么换了个家？这个夹是不是比较粗，咬不动了？哎，这个也比这个的底下的那个网，它那个比较宽，那个比较窄。这个轻，我跟你说，这会拱也拱不那个了。这个重，这个钢丝的用的都比较粗，这个是临时买的太细了。这个回头收一收，到丽江小院，万一养个活鸡呀、活鸭呀啥的，买的不是养的，这是没杀之前可以放在笼子里。这个它开不了，嗯，这个它开不了，要这样子才能开，它这边开不了，嗯，嗯呐，开不了，它这下面抵住了的，嗯，这个也，这个没抵，对啊，这个是没有的，嗯，哦，它要是翻这边来，可能抵住了，嗯，这会儿把茶具也弄出来了。
看小炉子，一会儿我们把炉子升起来，在这煮点茶喝。今天那个腊八节，一会儿有朋友过来给我们做这个广西正宗的柠檬鸭，广西人的手法。老板没找到。啥？没找到。啥没找到？没找到算了。看，煮茶的话，我们就不需要把它全部都弄上了，知道不？嗯。只需要烧这一小块就行了。可是，这个木炭不经烧。那没办法，我原来以为这个荔枝木挺能烧的，其实用完以后才发现。不耐烧。好了，我给它引燃一下，借点火。夹子给我，你得拿着夹子，不要烫了。没事，酒精着了。着了吗？着了呀。我这可只是天亮，你看不太出来。哦。香啊。着了，已经在烧了。大的烧的酒，你小的烧的那个啥？嗯，大的烧的酒，这样就行了。有点低，再加点。好了，这个围炉煮茶的这个小氛围就有了。看，炭已经起来了，这酒精烧这个木炭着的还是挺快的。然后它在那里烧着，把这个往后移一点，刚好坐在火上边。这小橘子也可以在旁边烤着。嗯，花生在店里呢，搞着小茶喝。好了，水热了，烧起来了。哦，搞点小茶喝。这样给它煨着，它会一直热。这是小铜壶配小银壶，看这个红茶多好。好了，小伙伴们也过来了。今天晚上看正宗的鸭，然后菜，然后给我们做一个柠檬鸭，就是广西人本地人做的这个柠檬鸭。看这里面买了很多这个当地的泡椒泡菜，还有一些我都不认得，这圆溜溜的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酸梅。酸梅是柠檬。哦，这个是酸梅，这个菜市场买呗，是吧？然后这个就是一只鸭，然后这个是排骨，排骨里面搞在一起一个菜。户外炉也拿出来，今天在户外炒菜。这个可以往上给它搞点。咦，好了，他们在外边已经在做饭了，现在回来喂一下我们家小宝。早都泡好了，把小宝的饭给忘了，是吧，小宝？要给他教他，要教他进笼子吃饭。嗯，出来了，让他进笼子不恐惧。
自己找，看你的智商了，找门，自己的门在哪儿呢？你的门在哪儿呢？吃饭了，这里应该想小宝。哎，你这个笼子咋还晃晃悠悠的？不平，在底下垫一下，没搞平，回头给它敲一下。底下拱的太高了，跟头小猪一样，在这吃。看，我把我这个补光灯，直播的这个补光灯拿出来，一打开，整个这小院一下就亮了。给你们看一下关灯的效果，看，这个是遮阳棚灯光的效果，然后这个一打开，整个院子就亮了，咋了？摸这里的时候它打电，嗯，这个也是，还是柠檬啊，柠檬。哦，他们的柠檬都是这样的，柠檬酸梅是不是都是他们腌好的？对，腌好的，然后果让它里面那个籽是红的。我弄，小心啊！它这锅打热后，你看，你看。这个鸭子好呀，都是瘦肉。我们这个锅买的小，因为房车上我没买太大的锅，开罐啤酒是吧？放这里啊。淀粉，嗯，给它腌一下。哎，你不是有料酒吗？哎，没买。那不要紧，上点啤酒没事。忘记了。现在干啥呢？嗯。哎，今天的青菜都是我们没吃过的。我看着有点像跟苦菊的那种感觉一样。嗯。两广这边是的。苦吗？甜的，甜的。甜的。甜麦菜，苦麦菜。哎，我刚才去又发现了一个离我们很近的一个大的农贸市场，就跟我们在那边停房车那个农贸市场比那个还大。哪边？就是这个那个鸭鸭那天吃那个柠檬鸭，拐进去就有个农贸市场。好像是吧，好像挺大的。明天去逛个菜市场。准备出锅了。哇哦！哇！这是酸笋，不是，这是酸教头酸姜。酸教头酸姜。哇，看着很香。啊，这个要掉出来了，我拿走了。鸭头。啊，是鸭头吗？对呀、啊。下巴。可以可以可以。这边的鸭好熟啊、哦。以后经常来玩哦。好嘞。好嘞。你说你做啥？到时候我把食材买好。我怕你买的不合我用的心，我自己买。不过你让我买这些酸呀、啊、啥的，我还真不懂。你不是许愿吗？哦，要放啥了？啊？放啥了？放柠檬。嗯。然后那个什么梅。酸梅。对，然后姜、蒜这种酸的这种。嗯，然后
然后鸭，然后呢？啤酒，嗯，盐，嗯，蚝油，嗯，大概这些吧。对，没有错的，赶紧挑挑毛病啊！因为咱家调料就这么多。哎呀，看这烟火气。来撒盐，撒完了。再撒就咸了。开饭了。饺子。四菜。辛苦了，看，辛苦了，柠檬鸭，然后排骨，莲藕，还有一个青菜。干杯！这个莲藕是腊八节快乐，腊八节哦，今天。来，节日快乐！干饭，不好吃也忍啊。好吃，刚才都吃了，好吃。我刚刚都吃了，这排骨火大。尝个鸭子，看，我觉得南宁这边的鸭子就特别特别的那个瘦。嗯，我们今天也是来过刚刚，今天跟我去南城，去南城。嗯。好了，我们这会儿吃饱喝足，看，红茶、红枣，围炉煮茶。啊？广西特色水牛奶。桃奶。对。围炉。茶喝完了，喝点奶。这会儿炭火也着起来了，放了俩红薯，然后这个是红茶，然后那个重瓣玫瑰和那个红枣，加上水牛奶煮的。这个是南宁烤奶。